好了，兄弟们 ，COD 23，现在终于可以说了啊！我们今天已经玩了一天了，把所有东西都体验过了。等会进去之后，我麻烦你们能戴耳机的就把耳机戴上，你们就知道这一代的音效、脚步声、打击感有多棒了，贼牛逼！有子墨，兄弟们，有子墨，给你们看一下，干员，子墨露脸了，老六也露脸了，看见没有？子墨变成这个样子了。看见没有？然后这个是韩国的敏熙，然后这子墨把脸露了，看见没有？变样了，幽灵，哎，然后我最爱的吉利服，来，我先给你们听一说子。我的 Hello guy。Hello。还有个电池脉冲，我忘了。这里有人阵亡，我他妈还有夜光弹啊！后面有伤亡，阵亡区。找到堡垒工地，最后一个弹匣。哇！打了吗？我把码率降低一下，兄弟们，稍微等一下，按一下 AK， 兄弟们，给你们看一下这 AK， 这 AK 还能点火的，看见没有？出现伤亡，我们减员一员。他们怎么发力了？注意，我们有有人打我！出现伤亡，我们损失了一位队员。敌人在 B 点放了炸弹。上空有敌方无人侦察机，检查的过去。啊！我被闪了，奇猛了，以为杜海涛在打游戏。我跟你说，这 AK 是瞄准镜的问题，这 AK 瞄准镜不够大。看一下还有什么枪？还有机枪、法师。这个连杀有意思啊！装置部署完毕，等它爆炸。需要医疗护送，我们损失了一位队员。兄弟们，现在是线下啊，2点钟你们就可以玩了，知道吧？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打暗号是吗？上空有敌方无人侦察机，换弹匣。笑死！我操！老位置，刚才老位置这个枪就不会马枪。区域有敌人。哎呦，我听不到脚步声，可能是被 UAV 找到了。来，兄弟们，看我当老六。炸弹脱手。哈哈哈！穿死他 ！Translation， 兄弟。哇，我脸上有一个。JJ。哇！你们看见没有？老外的手柄跟枪跟得很夸张的，看见没有？不能玩剧情，可惜了。我非常希望玩剧情。兄弟们，狙有什么狙？我给你们看一下啊，给你们看一下狙有狙击枪有这个火神，还有西格诺。它问题是没解锁西格诺。还有狙的打击感，我给你们看爆头的打击感啊，看好啊。然后到时候战区有3片护甲的时候，注意看啊。好，
在的打击感，我跟你说无敌，我就这么跟你们说，无敌，一枪，爽不爽？爽不爽？这个打击感，但是刚打这个地图不是特别有用，而且还有个冲锋枪叫波波沙，我看一下波波沙看到没有？很暴力。三角洲也是波波沙，这个也是波波沙，它直接把很多的枪结合在一块。它就不单纯的全是现代枪，它的这种枪全部都有，贼牛掰。我拿下了。盯着我打。你先来一个试试。哟，还可以把门打过去的。地雷不好了。哇，这个厉害！我刚把地雷布好，有个后摇。坏菜了！哦，这是可以复活，早说我就不打这么。需要抽奖，然后进行治疗。地雷不好了，我还没死呢。啊，足球打灭的可以哦，打灭。我要玩 AK， 我们要打一个远程作战的枪械。AK 好用，兄弟啊！雷达启动。两个枪线。啊，这跟枪手感太爽了！再换弹匣。哇，这提前枪没打到他，兄弟们，有脚步声，兄弟们有脚步声。退货弹还有最后一个，快！bang bang bang！ 哇，打击这AK 打击手感太好了！这打击手感怎么样吧？我就问你们，这个哇，这个开枪开的把我爽飞天，兄弟！单兵雷达启动，把他干掉了。哇！你们看这个手柄，这个手柄这个跟枪很夸张。你们别急啊，后面还有 DMZ， 还有战区可以撤，还有剧情可以撤。但是今天好像只有这个6v6，兄弟们。等会2点钟你们就可以玩一张剧情了。贝塔车手，这个人像在挂一样。你们注意看，我趴地上他的人锁的，贼牛逼，高手。
我们遇到 Pro 哥了。没给我来个快速攀爬吗 ？Stand by。这个枪你们有的干了，这个枪你们慢慢干吧。你们看，玩这一下升个几级，他这个枪有70多级才能解锁配件。打也可以打远程，这个版本这个地图应该是可以打狙的。我操！不行，受伤了。哦，这不是战区，不好意思。大强，马了。没子弹了怎么办啊？中弹。好了，哇哦，给我打爽了！地点遭到攻击，我方部署了炮击信标。哦！发现敌方无人侦察机。呼叫侦察机支援。无人侦察机上线。找紧炮击信标。我看一下迫击炮。望大强。到了 B 点，我看一下迫击炮的效果。启动了炮击信标，敌人启动了炮击信标。哎，可以玩西格诺了，兄弟们，可以玩西格诺了。玩一下西格诺。这么牛逼！咱们看看旅热剂的效果，看看这旅热剂的效果。一枪！我方部署炮击信标，舒服了无。人侦察机。地点要丢了，漏就秒，兄弟。我操！我操！我活下来了。看一下烟雾弹效果，正在夺取 C。还行。你装什么？我们的无人侦察机升空，我方部署了炮击信标。炮击信标准备好了。哇！我不知道 MVP 画面是不是我？喂，不是我。我操，枪头！我操，枪头！
你牛逼，你比我牛逼，我很享受当老六。换，又是他，传奇爆头王。有三九州那个感觉了。老舒服了。车上。车上。上空有敌方无人侦察机。空中。M 是性能还不错啊，兄弟们。很稳。为啥我 COD 跟枪这么好，三角洲不行？是因为 COD 没有负担吗？看到啥了？我们在进行交叉攻击。而且你吃手雷，手雷。OK， 那么我这个号终于官方这边给我开板了，不知道以后玩战区会不会进黑屋？还记得我这个号吗？我这个号之前是一堆俄文的，我怕在老美这边贴脸开大，我怕等会这些老美揍我，现场全是动视的人。现在他皮肤没解锁，兄弟们，看一下那个外观，看到没有？这迷彩在这里锁着的，看不见的。只能说我跟你们说，玩这个本体我就知道它的质量绝对不差。等它后续上战区，我就可以跟你们混着播了啊！我想玩什么游戏就玩什么游戏。我操！你带路，我跟上。我操！我操！再多前一点，地点要失守了。不行，我们这一把要惨死了，我感觉对面很厉害。再夺取 B 点。完了，我们出大事了。敌人的交叉攻击来了。正在车上。好了，看我这一波操作。巴士战神，对面应该全是手柄哥，看见没有？这种就是手柄哥。带一个人杀了17个。我们这边已经有人退了吗？真的吗？空中侦察。那个，我还是决定不炸鱼了。我感觉炸他们没有意思。再来，我是鱼。我看看，你们看我这个老号，曾经的朋友，这种1级的全部都是已经没有再玩了。看看这个23的战区好不好玩？好玩是第一要素。如果在好玩的情况下，我们第二要素就是反作弊啊，反作弊很关键。如果反作弊可以的话，我们就可以多玩。杨哥说到后面跟我直接玩回国内玩。去抹。我们获得了优势。 Alright, let's go. Wait, what is this? Get the money? I sent a grenade and that was me. 哎，怎么变赏金模式了？ Hand it down. It's the birthday girl. I'm protecting her. Don't touch her. Protect the Queen!
赏金模式了。 Protecting you. Protect the queen. I feel so protected. 哇，怎么全是 Get there. 全是女生啊？高战士目标，保持警惕。 HVT, Can you get to my birthday girl? Oh my absolute soul. Oh my absolutely！ 我是自己人。 Wait, the clip. There's a guy behind me. Yeah. Oh, another one. Slam. Oh god, that's so much Top fun. window. Top window, hit top me. window, top window. He's hurt. Lapping. Yeah, where they go? Up. Slam. Okay, we're piecing. Everybody out. Staircase. Oh my god, shit on. I got one at the back. 喂， There's one of me in this building. 对队友疯狂输出， There is. 冲锋枪的机动性好高。 Nice. Queen, get away from my pretty lady. Boss. They're still in that same house. They're still in that same house. I got you. I got one. Maybe I don't. Killed I don't myself. got you. I don't got you. No luck. Did not have you. Oh my god, that trigger Guys, is that- very 我没办法波波杀，我得把波波杀练出来。 Okay, they're at the back spawn, guys. 续航射速 One person. 为一体的 I'm flanking his 神 ass. 枪。 Oh my god, he's a HVT. He's gonna have extra health. I go back shots. No. OK， I think 谢谢 dead. OK， 谢谢你。 Another guy. Slam. Oh no. Building. Chicken over there. 哈哈哈，打半天不出来，下面出来一个。 With you, Queen. Baby girl. No. 垃圾枪，不玩这个了。哦，这手感确实不错。 So you get him. Gosh. Up top. Let's go. Let's go. 画质不行是因为不敢推太高码率啊， I shook 不 out. 敢推700的码率。战区29号有一个重生地图给大家。这是什么模式？这只有一条命的吗？这个？损失了一位队员。Ennemi abattu。哈哈哈哈哈！哇，坏菜！哇，这种有意思，一条命的有意思。他这个是3张地图凑在一块，兄弟们，知道吗？伤亡，有个队员在行动区域。哦，出现伤亡，我们减员一人。 OK， 我们损失了一位队员，重新一遍，我们损失了一位队员，一位队员阵亡，我们减员一人。我也不知道我在找他。这个处决太丝滑了。来。OK。没，差一点帅，笑死！帅个是，我们损失一位队员，重复一遍，我们损失。我被他卡脚了。我们减员一人。抽了3个，兄弟。要医疗护送，损失了一位队员。对，就战术，他在躲。一位快派伤员后送小组过来。哇，这个
个滑铲牛逼！哎，我怎么点到个人头啊？从对面，我们损失了一名队员。哇，这个巨厉害！兄弟们，评价一下 COD23怎么样？咱不说多人啊，多人不爱玩，你们就说这个引擎、这些枪械、这些音效、这些手感、这些丝滑程度，到咱们战区会好不好玩？移动中，我跟你走。电子线放好了。是体力在那情况吗？我操！开锁了！电击陷阱就绪。用那个沙鹰是连发的，比喷子好用。损失了一名队员。换弹匣了。我被打惨了。帅！这队失去了生命体征。这一波你可以蹲，点在我们这边。敌人在夺取旗帜。哦，的，好战术哦！还没结束呢，再来一把，再来一把，还可以再来一把，还可以再来一把。赛点，我没见过沙鹰连发的。有个队员失去生命体征，阵亡了。加东西。哎，怎么打不死啊？这帮人！牛逼！帅GG ！GG！ Let's go！ GG！这喷子打不死人的，这喷子。好像排不进去了，兄弟们。你们贝塔测试已经结束了是吗？不，已经可以开始爽了是吗？那咱们今天的直播就到此结束了啊，关播啦。25号回去再给你们开直播，好吧？然后27号、28号去参加白泽的那个S3的那个白泽杯，然后到时候参加回来之后就可以给你们正常直播了，好吧？今天直播到此结束了啊，兄弟们拜拜。义父们，求求点赞加关注。